真让人大开眼界。眼前这大叔绝对是木工界的天花板。大叔去申请木工大师的工作，竟然提出月薪3万。听了之后，老板吓得嘴里喝的茶都喷了出来，吹胡子又瞪眼，脸上满是不可思议。但大叔并不害怕，似乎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。为了测试这个大叔人是否真的有能力，老板特别只是一堆未成型的烂木头，残忍地说：“你可以随意玩这些木头，只要你能做一件家具，效果让我满意，我会加你5000元。”面对这样的挑战，大叔并不害怕，看上去很兴奋。听到额外的奖励，一句话也没说，立刻开始了操作。光看他熟练有序的动作，我们就知道他是一个老木匠。这些对大叔来说简直就是小菜一碟，只要工资到位，就是去火星修地球也没关系。出乎意料的是，当成品出现在老板面前时，老板不敢相信他的眼睛，怀疑他是否进入了科幻电影世界。最后老板迫不及待地想观察，结果让他欣喜若狂，真的增加了奢华和高贵的象征。出乎意料的是，前来观看的大排档老板以每套2000元的价格，一次预定了500套这样的成品。老板笑得闭不上嘴，现在他真是赚得盆满钵满。那么这个大叔是怎么做到的呢？接下来手工社就带大家一起看看这位大叔极其舒适的制作过程。整个过程非常精彩，非常减压，相信你最终会感到惊讶，明白为什么说高手在民间。喜欢手工制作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。在这里有猜到大叔要制作什么的朋友，欢迎评论区打出来，大家一起交流交流，看看最后你是否猜对了答案。
视频看到这里，整个制作过程已经接近尾声。老话说点赞是情分，不点是本分。手艺人每天起早贪黑努力搞创作并不容易，相信您能看到这里是不会吝啬这样一个工匠免费的小红心，支持这样一个工匠。你的支持是我们不断创造的动力，非常感谢。怎么样，不是很不可思议吗？那么问题来了，仔细观察后，你觉得这个大叔的手艺怎么样？满分100分，你会给他多少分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您的观点。如果你也喜欢这样的工匠，转发和关注，每天分享更多的创意制作。谢谢观看我们的下一个视频，记得点赞加关注，下次来了不迷路。